杨平特意呈上贴身匕首，愿做联姻之信物。信物我收下了，你回复杨平吧。竟敢让我做妾，是你？是我。你我本无恩怨，都是无可选择的可怜人罢了。人生如棋，落子无悔，何谈可怜？也罢，乾坤已定，无需多言。信物还你。出手吧。何许我出手？这就是你选择的结局。如果结局可以选择，我选择不与你相见。谢谢夏冬和吴磊带来精彩的表演啊！你们俩这演完了，造型都是一样的呀。一个学校的表演体系，主要是。你们刚才演的，一看就知道艺谋导演的影子。人在其在。那时候艺谋导演是怎么选的你们俩呀？优秀吧，可能是。哎呀，真是王牌家族待久了，我跟你讲，都学到了些什么优良品德，我都不敢说呀，这个真的。那拍影的时候会有那种印象特别深的场景吗？就是你们俩合作的这个过程当中，有一场戏就是我在那个伞里面，然后要从那个很高的地方转下来，我就是胳膊没有什么力气嘛，然后我就在伞里面就窝成一团，一定要抱紧那个伞，然后那个伞从那边哇哇哇滚下来。就好危险，就如果手一旦松开的话，整个人就会随着那个伞等于周出去，因为它有好几条轨道。那个电影节的时候，后面有好多外国人看都鼓掌了，因为不是为我鼓掌，是为整个阵型鼓掌。印象最深的其实是最后就我这个角色和小彤的角色大结局互相厮杀的那场戏吧，非常的惨烈。战争面前，两个优秀青年被战争的洪流夺去了生命。有一个是他很受影响，就因为导演本来是就是套过招的那个动作，然后后来导演就说觉得就还是别想那个套，就是玩命的往下。他说你不是在套招，他说你的这个状态是要弄死他，所以他就很惨，就得不知道我会从哪儿就是甩那个伞。小唐是这样啊，小唐就是随缘伞法，他跟你说下一条我先打这儿，我再打这儿。好的，开始，三二一，就来了，跟说的从来都不一样，就很好，对，很给人那种就是那种一开机那种压迫感，对于生死的紧张感和厮杀的那种刺激感，一下就有了，就很带劲啊！大家通过刚才那个表演和我们简单的聊天，可以感受得到两人之间浓浓的友情。然后马上进入下一环节，继续和其他机组来开展比拼。
默契呢是检验友情的一个重要的标准。这一轮考验一下各位朋友之间的默契。拍得更远是实力，60倍变焦黑科技 ，vivo 王牌时刻，异口同声。本轮规则，四组朋友依次两两上台，快速回答默契问题，两人异口同声就通过，回答不同就接受喷水的惩罚。好，游戏过程当中，我们也请王牌女郎狒狒用 vivo X30 系列 5G 手机来记录精彩的瞬间。先热个身，第一轮啊是非 A 即 B 的问题，请问贾玲还是林志玲？林志玲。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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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长胖20斤。好，那对了啊，我不想打长胖20斤，我还能再胖吗？啊，不能，你可以放飞自我吗？直接就变成一球，放飞自我。来下一组，请问洗澡的时候是先洗头发还是先洗身体？先洗身体。哇，我总觉得在等人，先洗身体。我就抿了一下，我觉得他会说身体。哪有先洗身体的呀？不对啊，洗澡的时候你不会是先去伸手去碰他的水的温吗？您是个埃及人啊，然后都是这么洗澡，这么洗澡。他是南极先锋的鹤。来，请听题：有趣的灵魂还是好看的皮囊？有趣的灵魂。不是，我这个水量是不是跟他这个水量不太一样啊？你这边喷多了，好像这水都是往下滴的。麦坏了，哎，坏话筒。请问，有趣的灵魂还是好看的皮囊？有趣的灵魂。对了，一样了。那走了。请问，老婆还是妈妈？老婆。我都没老婆，我都说了老婆，你说我多了解你？你为什么？因为他没有，他想要啊，对不对？他是对老婆的一种渴望。咱妈会不会生气？会。妈，对不起，对不起。为了节目效果，请问是洗刷刷还是倍儿爽？洗刷刷。倍儿。哦，洗刷刷是这个啊。好，来，请问、洗刷刷还是倍儿爽？倍儿爽。不是，大家都说的不是洗刷刷吧？还得再来一遍。洗刷刷还是倍儿爽？洗刷刷。正确。大老师的嘴碎到什么程度啊？倍儿爽。嘿，这喷的过程中还要塞一句话。没有塞不住。请问颜值还是身材？颜值。回来。往哪儿躲？不喷一次啊。不是躲头，是把麦拿走。人走了，把麦拿走，那换麦干嘛？就是为了补水用。请问，颜值还是身材？颜值。你用麦说话，干嘛呢？这俩不算，一个举麦，一个没举麦，不行啊，重来。姐弟俩智商好像有点问题。补一个。颜值还是身材？颜值。来，小童跟吴磊，让你们看一下正版的。来，答完题以后，小童。请问，爱你的人和你爱的人？我爱的人。你爱我。哇，你那个水量真的好大呀！你的五官太立体了，我们都没你那么大承受力。特别挂水啊，特挂水。再来一遍啊，爱你的人还是你爱的人？我爱的人。等一下，错了。不是这个问题有坑，我们要把这个人称换成我，对不对？没有，想多了啊！其实这就是一道普普通通的选择题。对，你想太多啊！换一个题啊！还白喷了啊！请问，香菜还是大蒜？香菜。大蒜。继续啊！香菜还是大蒜？香菜。谁妥协了？小童说香蒜，我说香菜。香菜啊！好，对，来下一组，请问，先有鸡还是先有蛋？先有蛋。你已经慢了半拍了，还在那特别一直先有蛋。我不是想跑，我以为我俩答对了，我就走了。你脸好干净啊，要不要补喷一下？补喷。